这憋我的呼噜声也太大了吧，家都给它震散了，吵死我了。让我堵住它的嘴，看它还有没有打。这也不是办法啊！一松手又开始打呼噜，还让不让人睡呀？让我想个办法。我这是在哪啊？啊？怎么全是水？好，漏水了，快点堵住！咦，怎么这边漏水？啊！救命啊！看你还打不打呼噜？爷夫，爽不爽？爷夫，你干嘛来？让我也来逗逗他。我真是太聪明了，这方法我都想得到，真是天才。咦，踩到什么东西了？差一点就摔死我了，幸好我有健美的脚步。这都没把他放倒，真是气死我了。要想过一个办法，让我等下吓一吓他。这面具我自己看到都挺吓人的。爷夫，谁叫我啊？这 GF 一卸妆，比面具还要丑。GF 做梦都肯定在吃美食，吃得津津有味，口水直流。真是丑死了。让我去到他梦里捉弄他。哇，这么多美食，先吃哪个才好呢？都这么好吃。这样食物都会爆炸。气死我了！爹夫，又是你在捉弄我是不是？你是3天不打上房揭瓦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